多年了、我第一张专辑的很多歌，那时候你不爱我的这首歌，都是在讲我的初恋，就是我大学。你刚联访的时候不是说写的都是别人的故事？有一些是，有一些就不是了。在联访的时候，我们还算官方的，没有了。没有，就是真的，就是当然就是自己的经验，当然还有朋友的经验，还有我妈妈的。其实我专辑里有每一次都有首歌是写给妈妈的，希望她可以走出来。对啊，她已经离婚十几年。其实我真的要说，我现在以我妈妈为荣，因为她想离婚了，已经十几年了。对，她那时候是真的是恨我爸，然后是完全没有办法跟我爸见面，不想跟他讲到话。我是中间人，爸爸 email 我，我传给妈妈，妈妈 email 我，我传给爸爸，我都是卡在中间。其实我也很辛苦，很辛苦，真的。对。我可以了解妈妈的伤痛没有恢复，但是我一直想鼓励妈妈，就是不管你觉得你现在已经年纪比较大了，对，不表示你没有机会去找到另外一段爱情。对，我看她一个人在美国，我没有办法在旁边照顾她，我会担心。所以像我有些歌，像把伤心打碎，像这样的歌，那时候就是在跟妈妈说，请你释怀，放下那一段感情，过去放下。对，因为每一个人都值得拥有新的一个开始。而妈妈因为一直走不出来，其实影响到她的身体，影响她的情绪。以前我们在高中常常陪她去医院，她真的，她因为爱情上的打击，让她整个人生跟她的整个思考心态完全迷失了，完全迷失破碎。影响到他的健康，我真的为他担心。然后我觉得我会一直做音乐，就是因为我一直相信音乐的力量。对，他是有给人出口，给人疗愈的感觉。那今天 maybe 有些人听了我的歌很喜欢，希望很喜欢。那我觉得最重要的是，希望我的歌可以带给你们不只是幸福，或者一个可以发泄的一个管道。当然就是如果你今天在感情上或在生活上有一些难处，可以给你个出口，希望可以给你力量，找回一些力量。对，那我觉得妈妈这一次情人节2月13号，我有在大台办一个音乐会，是妈妈跟爸爸第一次一起来见面，就是两个都来现场第一次。对，而且爸爸已经有在结婚了，爸爸有新太太，把他带来，然后妈妈自己竟然走过去跟他们打招呼。哇，真的很感动，我很感动，因为我知道对妈妈来讲这真的不容易，很困难。所以妈妈有，对，而且妈妈是跟我说，她觉得她听我的歌之后，她觉得女儿都这样写了，妈妈不行不听，对，妈妈不行不 try。 对，所以妈妈有说我的音乐给她力量走出来，非常我就很开心。我相信在场有些人听到之后应该也会感受到同样的力量，希望是。对，所以我们接下来唱这首歌是不是就带到好温馨的一个状态。像 for me， 我是演艺圈的一份子，是那其实我们的压力，尤其是女生，我们的压力跟男艺人不太一样。我们要一直维持一个 always sexy 性感 perfect 的状态，但是不可能啊，我们有地心引力一定会下垂嘛，有一天全部都会下垂嘛。那大哥们有一会说不要露了，不要露了，我们不想遮起来遮起来。现在他们还会说赶快露，赶快露，现在还会说多撩高一点，撩高一点。对对。压力很大，你看现在我们走在街上，其实很多人真的是都很漂亮啊，而且在电视上都好漂亮，都好完美。但请问一下，到底什么是完美？什么是漂亮跟美丽？是谁去定义这个？我觉得我的压力也在于，就是我刚回来，大家也会批评说啊，你眼睛太小，嘴巴太大，皮肤好黑，胸部好小，什么的吗？那请问一下，那我要跟我爸说，妈妈你怎么把我生成这样吗？就是我有压力，说那我是要去整形，是不是？我全部上下都要改，都要去。那我觉得哇，这样对吗？这样好吗？因为我觉得每个人选择不一样，有些人会想要，那我也挣扎很久，因为我当然会看自己，然后觉得怎么大家觉得很像我都不够好。对，那跟其他人家比，我也觉得我不够好。我觉得我都比不上别人。就在还人生比较低潮，没有什么自信的时候，真的难免就很容易怀疑自己。对，我那时候无法素颜出门，有一段时间，我以前都是素颜去上学。但是回台湾之后，我发现反而不敢了。我无法素颜出门，因为压力，然后穿着感觉啊，如果太大，他会被讲。就是变成你要一直维持一个形象的状态。对，但其实对女生来讲，你会失去自信。是。我们一直听到很多人的声音说，你要这么瘦，你要胸部这么大，屁股这么翘，腿这么长才叫美。请问一下，我们这么多人，怎么可能每个人都是 fit 这样子的一个形？所以。